看一下一件事情，我们现在来 find the PCX that satisfy。The low bound of OK， 我们要知道这件事情，看看它怎么样。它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：假如说我们要计算这个的话，其中有一个呢。的限制就是说，我们 P 啊减掉 P 的这个东西，它的不准度对微方形作用呢，跟大 X 减到大 X 的期望值对这个作用，假设这当中呢只差一个常数 C， 也就是说它们两个呢有些对应关系。OK， 那么再来一个，就是说我们刚刚 lower bound 一定要让这个等于零嘛，对不对？low bound 的另外一个条件就是这个呢本身呢一定要等于零，对不对？我们把刚刚前面这个式子啊抄在这边，就是这个要等于零，就这个是就是 9.2.45。 OK， 我们把它抄上来。所以这样一来呢，我们来做几个整理。 OK， 我们把两个东西呢，把其中一个叫做它，另外一个叫做它，那么这样子一来，我们是不是就可以把它展开来？因为这个会变成两个相乘加上颠倒之后相乘。假设前面这个就是这一大串的东西，OK， 再乘上这样子，那因为这个是加的嘛，我来加上，这一定要等于零，对不对？因为有 9.2.454， 我们可以得到这样子。OK， 那么我们现在呢，把它转到 x basis 来。这一转的时候呢，我们知道这个。x 大 X 就变成 X，P 呢负的 I H bar D over DX， 对不对？我们可以写成这个样子。所以这样一来的时候呢，我们这整个呢就把它通通把它丢进去就对了，通通把它丢进去。丢进去的话呢，那么丢到哪边去？ 9.3.1 呢就会进一步了，它就会变成为前面是负 IH bar D over DX 减掉 P 的期待值维持原样，后面是 wave function 等于某个常数 C 乘上 X 减掉 X 的期待值乘上这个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就变成一阶微分方程了，一阶微分方程直接就可以解了。所以我这个地方我把它整理一下，这边有这个，把那个移过来。好，那这边一大串通通都要过去，对不对？一大串过去，负 i一上去变负的正，变的 I over H bar C X 减掉 X 的期待值，我看看还有这个，所以我应当是这边负负得正，然后加个负号，这边就变负的，这一过去变正的了，所以我这个地方整一下，P 减掉 X 再加上
好，直接积分。积分完之后呢，我们积分之前先做一件事情，因为这个是 x 的期望值嘛，我们要把坐标移动一下，让它的期望值刚好坐落在圆心点的地方。Shift coordinate let OK， 那这样它就比较简单了，那个 x 的期望值就可以把它杀掉了。OK， 那么这样一来呢，我们这边呢、啊，这会做完会变成 log， 这边会产生一个 x log 的 wave function， 我们对两端取 exponential， 那就剩下 wave function。所以那边就会变成 exponential 的一个形式，对不对？ exponential 形式，那 exponential 形式会变成一个第一个，它会有 p 的这个形式。OK， 那乘上一个 x 除以 h bar， 另外一个，因为这个是积分嘛 ，x 积分，所以 px。OK， 第二个是负的满 i c x 平方除以两倍的 h bar。OK， 这个很容易整理。然后我们要是来算刚开始的状态下面，所以这边会有个常数项的差别，我们常数项啊，把它叫做 perceived zero。OK， 反正这个是一次 wave function 而已。好，这个有了。那么到了这边之后呢，我们现在来看看。这个式子留在这边，我们现在再把这个式子，我们刚刚有做一件事情，把 coordinate shift 到这个期望值为零，所以它这边通通都为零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这个式子，哎，我们从这画一个这个箭头，直接就让它过来，它是不是就可以写成为 c p 减掉 p 的期望值乘上大 x 加上大 x 乘上 p 减掉 p 的期望值，是不是可以写成这个样？它要等于零，对不对？它要写成这个样子。OK。好，那因为呢，现在我们看看啊，由 3.1.4 就是说 P 的这个跟这个 X 的这个当中有一个关系是啊，所以是不是这个部分我可不可以把它写成它类似于 C 某个常数大 X 本来是要减掉 X 的期望值，然后再来一个 wave function， 它可以写成这样这边这个，但是因为我们已经 shift 了，就相当于这个是零，对不对？那前面这个也可以一样画葫芦照做啊。那么我们下面的这个式子 ，OK， 那我们一样画葫芦照做的话 ，OK， 这个的部分它对它也会有个 c complex conjugate 乘上 x 的 degree， 对不对？C complex conjugate X 的 degree 再乘上 X 原来的这个 X 加上 X 乘上 C 乘上 X， 对不对？这个事实是等式，所以反正 X 呢这边可以移来移去，所以这边就会变成为把常数项把它提出来，我们会有一个 C 再加上 C 的 complex conjugate， 然后后面是 C X 的平方，会有这样子。但因为这个绝对不能够让它等于零嘛，不会永远都等于零嘛， will not always zero， 所以等号又要成立啊，所以唯一的办法 C 呢加上 C star 要等于 OK， 所以呢什么时候 C 加上 C star 会等于零？唯一的办法就是 C 呢是纯的虚数，它才有办法。所以这个告诉我们 C 呢是个 imaginary， OK， 才有可能。例如呢，
C 呢会等于 I 乘上 C 的大小，类似这样子。OK， 所以我们知道这个了，把这个带入这边，因为这边有个 C 啊，所以它意思一定是纯虚数啊，所以虚数跟虚数相乘呢会得到负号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样一来呢，我们把 9.3.5 带入 9.3.4， 我们就可以求出这个 wave function 的形式，基本上它会等于 exponential i p x over h bar exponential 负的 c 绝对值 x 平方除以2的 h bar。 OK，或者你喜欢的话，课本呢喜欢把它写成另外一个形式，OK， 由这个式子一看呢，你马上就发觉一件事情，在这种吻合我们 Heisenberg uncertainty relation 的时候，你的 wave function 呢要长的啊，比如说 x 方向上面，这个比如说这个是个振荡函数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它是 i， 但是这个呢它告诉你它是个高线，而且呢圆心点坐落于零的地方，宽度为 delta 的一个高线函数。当然假设说一开始我们不让它 shift 到零，那么你要保留的话，那么这个时候会比较复杂一点，它基本上呢就会告诉你，那么这个时候呢它告诉你它会等于这样子的一个形式。Center 在这边 ，with 是 delta 的一个高线 ，OK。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我们呢，真正在做一些事情的时候，我们很喜欢高线，是因为高线刚好它的描述方式啊，就跟 uncertainty principle 它本身给的描述方式啊是一样的 ，OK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快速的来做一件事情。我们现在能不能用 uncertainty principle 来预估一下，预估一下 ground state 大概是怎么样的一个 ground state？ 好，我们预估什么 ground state 呢？我们预估一个氢原子好了。Energy of a hydrogen atom. OK， 我们来做这件事情。好，因为 hydrogen 呢，它的 Hamiltonian 会等于什么 ？P 平方除以 2n， 对不对 ？P 平方除以 2n， 然后呢，氢原子它只有一颗电子啊，所以呢，除了这颗电子的动能之外，它的位能是什么？是中心位能。也就是它们受到原子核的吸引，是不是要变成个负的 E 平方，因为有两个电荷嘛，除以 R 平方，对不对？除以 R， 位能是跟 R 的一次方。那这个地方呢我要这样子写，因为它是 operator， OK， 那我们整个写下来就可以变成为 PX 平方 PY 平方 PZ 平方除以 2N 减掉一平方除以 r 平方， r 就等于 x 平方加 y 平方加 z 平方的开根号，所以是大 x 的平方
大 Y 的平方，大 Z 的平方的开根号，因为 OK， 我们将 Hamiltonian 建构出来了，9.4.1。好，我们就从这边开始。那我们定义它的解呢？不是 C 呢？它是一个什么 normalized 的？我们要求的就是它最低的能解，对不对？那我们要知道它的能量最低的能解的能量大概是多少呢？我们就要把 Hamiltonian 两端啊，用这个 wave function 啊，把它夹住。它的能量呢，就要把它夹住啊。这一夹住的时候呢，是不是就变成为 px 平方、py 平方、pz 平方的 expectation value 除以 2n， 减掉一平方 x 平方，再加上 y 平方，再加上 z 平方的开根号，整个的 expectation value。是不是我们就要变成这个样？我们假设呢，这个东西啊，可以很简单的，我们直接把一把它取出来，好了，让它变成一，这边是一的平方，抱歉啊，写的比较乱一点。 OK， 好，那么我们现在来看几个东西。这边呢，我们还要做一个假设，做一个很大胆的假设，这个东西的 expectation value 事实上可以分成 XYZ 个别的 expectation value， 因为它们是互相独立的， OK， 所以就相当于我可不可以这样子，对不对？我就可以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来做一件事情哦，来玩一个游戏 Delta P X 平方，这个到底是什么东西？这个东西基本上根据我们前面的定义，就是 P X 减掉 P X 的期待值的平方，这边要平方，是这个样子，对不对？这个最开始的时候以一点点 deviation， 我们是这样子假设，抱歉，因为这边只有 px， 所以这平方是在外面，所以外面的开根号呢才被平方掉了。这里面呢，我们可以等于什么东西，这边会变成三项，对不对？ px 平方再加上这个期望值的平方，再减掉两倍的 px 乘上px 期望值，会变成这个样。好，然后呢，这个意思就是这个被夹住了，是不是 px 平方的期望值？这个本来就是期望值，你期望值之后还是期望值啊，所以它不动。这个呢，减掉两倍的期望值，本来就期望值，所以本来就常数，跟二一样可以提出来。最后只有它的期望值，是不是做完之后会变成这个期望值的平方？所以这边有个期望值的平方，减掉两倍期望值的平方，所以变成负的期望值，所以你会得到一个 px 平方的期望值减掉 px 期望值的平方，你可以写成这样。但因为我们这里面有个 px 平方的期望值，就是这个，所以它告诉我们 p x 平方的期望值可以写成 delta p x 的平方，再加上 p x 期望值的平方，可以写成这个样。所以我们早就把这个带进来。OK， 我们把它带进来。带进来了之后啊，我们希望呢，我看看，这个就是它，它会等于这个的不准度再加上这个期望值之后的平方。我们可不可以也是想办法找到一个
它的期望值的本身，它的期望值本身也是零的点。OK。Minimize。For those OK， 假设是这样子的话，就相当于后面这个就不见了，所以只剩下这个，对不对？我们把它带进去，那么我们的 Hamiltonian 呢就会变成 Delta PX 的平方，再像 Delta PY 的平方，加上 Delta PZ 的平方除以 2M。 OK，然后另外这个期望值是本身是对着这个分式期望值，我们能不能假设，因为它球形对称啊，假设呢这个期望值呢相当于分母的期望值的分之一，我们能不能把它写个类似这样子，可不可以把它写成这样？反正 order 应该差不了多少，可能有些细节上面的不一样，那我们都可以接受这种状态。那同样，因为这个是非常非常对称的嘛，对不对？非常非常对称的，那我们能不能把它模拟成前面这个不动哦？前面这个不动，除以 2m， 后面这个模拟成怎么样？个别的期望值，平方的期望值，然后再开根号，我能不能把它模拟成这个样子？这样感觉上也还好，因为它这个是个很漂亮的对称型，所以我将来预估啊，基本上可能有些常数的差别，但是形式上 order 上大概不会有什么太大差别。然后又同理啊，也同样的推导方式，你很快就可以知道啊，因为啊 x 平方的期望值也可以写成 delta x 的平方再加上 x 期望值的平方，但是我们前面不是已经把它，我们都习惯性的把它 shift 到一个坐标，让这个等于零，对不对？OK。我没有它的期望值等于零，它 momentum 的分量的期望值也通通等于零，我们把这个当作最低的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再次的简化下去。那我们就得到 Hamiltonian 呢，就等于 delta x 的平方 ，delta py 的平方。可以写成这个样，你看看，我们要求取最低能量，当然就是我们要求取能量就是 H 的期望值，但我们现在希望能够求取到最 ground state， 我们发觉里面有很多变数，我们希望用 uncertainty principle 来解决它，必须把变数转换到个 delta 的变数，因为我 uncertainty principle 是什么，写在这边 delta x delta p等于 IH 吧，大于等于 IH 吧，所以你务必要把它转换成 delta 这个形式，所以我们一路上这样操作下来呢，跟 approximation 呢，我们就是把它最后转换成 delta 这个形式。X 方向呢，
也一再的预估，一再的简化，因为它是很漂亮的球形对称，所以基本上呢，我们以 order 上面来看呢，也还好。OK， 转，最后终于转到这边了。然后我们刚刚不是说它是球形对称吗？球形对称，那就各个分量其实是一样的嘛，对不对 ？OK， 因为是球形对称。所以呢，我们是不是可以这样子写？我们每个分量结果都差不多，那么 H 呢，是不是更进一步了？它就变成三倍了。二 m 分之三的 delta p x 平方减掉，这边有三倍，开根号三，根号三分之一平方的 delta x， 比如说这样子，对不对 ？OK， 再来，因为我们。px 乘上 delta x 大于等于二分之 h 吧，所以我采取下限，把它丢进去，那我的 delta h 呢？对，这样一来呢，我们 h 呢，是不是就可以变成为 delta h bar 就等于嘛 ，delta px 就等于 h bar 除以二 delta x， 所以平方嘛。就变成四分之 h 八平方的那 delta x 在下面的平方，所以又变成减掉一平方根号三倍的 delta x。OK， 那我们现在要把它 minimize。With respect to delta， 所以我们就把它微分，让它等于零。OK， 我们要让它等于零，这就求取它的极小值。所以就在微这边呢，一微分了之后呢，你会等于对不对？我们可以等于这样子，这个一定要等于零哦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们就计算一下 delta x 呢，就可以算出来。OK， 它大概等于这样，经过计算呢，大概 1.3 倍的 h bar 除以 m 一平方。所以我们把它带进去，h 呢大概负二 m 一四次方除以九倍的 h 八平方。你要是去比对真的氢原子能阶，它的能量是多少 ？ground state。负的 m 一四次方除以两倍 h 八平方，你发觉 m 一四次方 m 一四次方 h 八平方 h 八平方都有，它只有负号，它也有负号，它只有一个系数差而已，所以是完全都可以预测，它就可以利用这种方式大概来猜它的 ground state 大概是在什么地方。 OK， 那这样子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些东西全部算出来。你要把这个东西再丢到前面的微 function， 你也可以求得微 function 啊，它的形式大概是怎么样 ？OK， 所以呢，它的好处是在于说什么呀？那它就可以让我们预估一个大致上的现象。所以我们今天这个例子只是在氢原子能阶里面，你怎么去看氢原子？
我们上次又讲到一个 laser， 我们大概要怎么做？还有什么呢？可以用这样预估呢？其实很多种东西，我们大家要善用。总之，不管三七二十一，这个是对的。delta x delta p delta p delta x 要大于某一个数值。所以呢，就相当于说，假如说我们以前学的呢，一个光线进来，经过个透镜之后，它会聚焦。请问一下，焦点多大？它会不会是理想当中的一条线呢？的一个点呢？不会。那我怎么知道它变化多大？我可不可以用这样来看待它？因为我们这边出来的 momentum 呢 ，P 呢会等于 h bar over lambda， 对不对？这量子力学里面告诉我们，我可以大概知道一下它的 P。P 本来是沿着这个方向，结果现在你把它转成这个方向了，你是不是有个变异 P？ 对不对？有一个变异的 P， 这个 P 就是你的差量啊。你经过这个透镜之后，给你一个差量。就这个差量乘上一个这个地方的宽度，乘起来最小值也要等于一个固定值，所以就告诉你说我这个 P 值的变化跟这个 delta x 有息息相关。所以请大家看一下一件事情，你想回你的实验室去看你的显微镜，你从低倍率的一直转到高倍率，你有没有发觉一件事情啊？物品跟你的物镜越来越靠近，有没有？是不是越来越靠近？他干嘛闲来没事干到那靠近啊？为什么不远一点？我远远的就可以用这边一看，哇，看到廷玉的这个青春痘上面的一个特殊的细胞，咱们对着我挥挥手，为什么不这样子做？原因是这样子。假设你要把个东西放得很大，看得很清楚，是不是 delta x 要很小，你才可以解析到空间很详细嘛，对不对？当你要这个要很小的时候，但因为这两个乘起来有一定的不准度在啊，那是不是告诉我一件事情 ？delta p 要很大，它才会很小。最小值就是等于某一个有限值，这个是不动的。constant， 那是不是代表假设我解析度要很高，是不是代表这个不准度就要很大？那这个时候不准度是用在什么地方？用在我们这个动量上面的变化量。所以我的镜头呢，我就可以设计这样子的镜头以及这个样子的镜头。好，这个它是不是光线进来之后，本来momentum都向前了，碰到镜子之后被转弯成很厉害，那是不是它这个地方的变量很大 ，delta p 变量很大，它就会怎么样？去的比较小。OK， 去的比较小就代表一个空间上的一个分布，像说这个切呢，每一个切这么大，就看起来就相当于。一个这样子的，但这个呢，我可以切得更小，它就可以把影像啊看得很多格，哎，最后拼起来结果呢，就跟你真实的很像，是不是解析度变大了？所以为什么你的镜头放大的越大的时候，就越靠近越靠近越靠近越看，几乎都快要贴在上面了，原因就是这样子。还有一个东西呢。各位去垦丁啊的路上啊，是不是都会经过一个地方？好像是在哪边访寮，是不是？还是哪边山上不是有那个中华电信的那个基地台吗？它碟子大不大？很大。各位要是以后有哪一次开会在 New Mexico 啊，你们一定要去开会，自己出钱要去开会，然后租个车子去看它天文望远镜，无线电天文望远镜阵列，哇，多庞大！你看看我们的操场。这一端跑到另外一端直线的大概多少？100公尺，对不对？它一个碟子直径100公尺，所以呢，是我们操场2倍大的一个碟子，它有几十个啊。它干嘛弄那么大的碟子干嘛？它闲来没事干，为什么？
原因很简单，假设你同样的碟子，我聚焦在同样的一个距离，一个小的碟子是这样聚焦，因为我光线都是从远处来的，假如说不只是我的入光量有差别，也跟我这个 momentum 的改变有差别，假设我碟子很大，我聚焦在一个地方，是不是整个的 momentum 会被变化量很大，那是不是聚焦起来的这个时候空间的解像力就很大，我就可以看得到很远很远地方的星球，我就不会看得模模糊糊一团，我会看得很仔细。所以为什么这个要大？因为这样子它才能够解像力高。但是也反方向操作，假如说我要把这个讯号从这边送到菲律宾去，那微波都是走直线的啊，我能不能打出去之后它就跟手电筒一样开始发散发散发散，到那边之后菲律宾呢他发觉我什么都没看到，不算，对不对？那这样不行啊，我当然希望我的光线是平行的，那这个时候呢就相当于我从这边一个点光源放出来之后，好像微波炉里头的产生器，我希望打出去的光线这边不要散掉，那么这个时候这个碟子就很大很大很大，它就不会散掉。 OK， 所以不管你是哪一个方向参考，我们用这个来想，哎，都吻合。所以呢人家就很厉害了，假设我要看清楚一个星星啊，我能不能做一个碟子的盘子的大小跟地球一样大，可不可以？南美洲就有一个碟子多大呢，它直径不要几百公尺，因为它在山上啊，刚好有个地方有个山是这样，它就把这边挖成一个镜头，它就是这么大，你可以滑溜梯从这边滑到这边要好几分钟啊，屁股都烧掉了啊，因为实在是太大了。但是不够大，你顶多只是个山头，我能不能整个地球来当？可以，它就在地球，不用挖洞，你在这边架一个望远镜，这边架一个望远镜就可以了。我利用这两端的干涉呢，它就会得到一个这么大的一个镜头，哇，多棒啊，对不对？所以他们真正操作的时候，像台湾也有参与哦，整个地球啊，四面八方都要有镜头，因为地球随时在转，所以大家都一起追踪那颗星星，哈、哦。有的时候这一颗呢，刚好被地球，比如说他要看的这一颗，那抱歉，这个根本就看不到嘛，但旁边看得到，所以就一大堆的这个天文望远镜同时都在追踪，啊，台湾也要负责好几台 ，OK。每一台小小台的大概要20亿新台币 OK， 所以要几十台啊。那有人就在想，那既然这样子，我为什么不做一个跟地球轨道一样大的？哇，那不是更爽嘛，对不对？哦，那现在只有个问题啊，这两端看到的时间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假设够远，没有差别的 ，maybe 我们也做得到。所以呢，你可以看看。我们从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概念，然后慢慢的拓展出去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开始了解为什么你同样的一个显微镜，你要是把高倍的目镜买一个长工作距离的目镜，比如说高倍率的目镜呢，一颗呢2万块钱，长距离的工作的目镜就变15万，5公分15万，对不对？再长一点变10公分，哦，30万。你说闲来没事干，做那么有干嘛啊？为的就是你操作上方不方便而已。所以呢，从这边很简单的一个 idea 呢，你可以扩展到很多方面，把你生活上所碰到的东西呢给你一个感觉，那你就知道你要设计的东西该怎么设计。 OK， 好，我今天呢很简单的就先讲到这边。